目が覚めるとなぜか泣いている。そういうことが時々ある。見ていたはずの夢はいつも思い出せない。ただ何かが消えてしまったという感覚だけが目覚めてから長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归来啦。那刚才的演示有没有让你心动呢？依稀记得23年的与期5，那真是一箭难求啊，把客制化铝坨坨键盘在这一个赛道卷出了新高度。那如今已经过了2年多了，与期5的销量依旧是遥遥领先，成为了不少人的退烧之作，累积下了很不错的口碑。甚至新海诚导演也发帖觉得这款键盘还蛮有趣的。小顾我也是好起来了呀，用上了新海诚同款键盘了。另外，斗破苍穹的作者天蚕土豆老师，他直播码字用的也是他们家键盘，不过是更大一些的配列 Crush 80。那我们先说优缺点。优点呢是它这个做工是真的扎实，看起来呢也精致，毕竟是久经市场考验的产品了。其次呢就是声音表现优秀而且稳定，大件调教的很不错，好评。客制化很灵活，热插拔插座很方便，还支持 VIA 改键。那最后呢就是性价比高，售后很稳定可靠，这方面呢确实是有口皆碑。那缺点主要是一些细节，键帽材质一般，没有给我很惊艳的感觉。不过玩键盘的老哥们应该会自己经常换键帽。另外的话就是电源开关藏在按键下面，接收器收纳仓旋钮脚撑这些设计都没有，虽然证明了简约设计的风格，但有些人可能觉得不大方便。最后呢就是前高有21毫米，有些老哥可能会想加掌托，需要额外花些心思。OK 哈，以上就是优缺点的简评，接下来我们来深入聊一聊与期5。我们切换视角，我手上呢有2款高配的星河银和中配的麦芽黄。星河银呢接近4斤哈，麦芽黄也有1800克左右，不愧是铝坨坨，分量满满。在外观上给我的感觉截然不同，银色这一款是阳极氧化工艺，可以看出金属感很强，细腻，还保留了磨砂的手感，好评。简单的黑白双色 PPT 键帽，不锈钢冰晶背板，感觉有种金属皮革的感觉。那它整体给我的感觉就是很内敛精致，有种偏冷的感觉。麦芽黄截然不同，看上去就暖暖的。3色键帽呢也很活泼，表面的喷涂工艺冲淡了金属感，有些哑光，摸起来呢也很舒服。那背管呢是钢化玻璃，你甚至可以当镜子用。那这个键盘整体呢就像焦糖爆米花，那没想到这测评键盘还给我测评饿了哈。这2款键盘共有特点就一起说了，正面和背面都有云羽 logo， 确实有识别度，但是有些老哥觉得不够美观，这个呢确实是众口难调。不过总体来说，与期5的外壳精度很高，感觉还是比较高级的。RGB 光效在暗一些的环境里效果还不错，灯光的选择也不少。我比较喜欢这个落雨纷纷，名字确实够雅哈，感觉和这个银色还有主题都比较配。那键盘的排列呢都是81键，很紧凑，右下角的 Alt 键没有留下，所以这里呢会有一个小空间。方向键没下沉，边界区保留了5个常用的，比较统一整齐。那前高呢有21毫米，对比我们工作室其他键盘确实有点高，长时间使用建议配合掌托。不过对于我这种客制化小白来说，这个键盘给我的第一感受就是好简洁哈，像是旋钮啊、脚撑、接收器、插槽这些通通没有，只有一个 C 口。电源开关呢是在 Caps Lock 键帽的下方，切换模式的话是通过快捷键组合实现的。FN+H 可以开启超低延迟模式，那用快捷键确实够简洁哈，就是说明书得自己多去熟悉一下。这样做的原因我也知道，是为了美观和性价比嘛，而且还是分量给的很足的铝坨坨，可以理解，可以理解。好钢是要用在刀刃上的，那就不得不提轴体的手感和声音表现了，这个应该也是大家更关心的吧。星河银这一款呢是凯华代工的雪顶可可轴，那麦芽黄这一款呢是紫薇轴，都是声优向的线性轴，基本的触发压力、行程之类的信息我就放在屏幕上了。那之后呢，我也会分别聊一下手感，这2款我都用来码了1天的字。星河银上手给我的感觉会更脆一点，大件调教一直都是与期5的优势，手感很稳，比较轻柔，蛮适合打字的。麦芽黄的声音呢就会稍微闷一些，由于弹簧比较长，触底的反馈也会更强。
声音更集中，那打游戏可能会更喜欢一些。就是空格键会有一点点肉，但是它这个按键按下去之后是真的稳，这一点必须给个好评。像我这样的客制化小白，端上来直接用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但客制化嘛，自己 DIY 多是一件美事，咱们就直接开拔。换键帽轴体很轻松啊，支持热插拔，拔完之后呢，就可以看到定位板。那银色这一款是黑心 FR4 定位板，麦芽黄呢是 PP 定位板。PP 定位板的话，本身呢是比较软的，拆的过程中要注意一下，键帽可能会连着轴体一起被拔出，属于正常的情况。哎，别问我是怎么知道的。OK 哈，也是拆开了，咱们就先拿银色这一款演示。拿掉上盖，可以看到是 Gascade 结构。是用硅胶粒限位的14颗，就是组装的时候不大好对准，那自己拆装的话要留意一下。语气5的声音一直是个优势区，官方宣称的5重消音填充我们也是放到桌上了，用料呢还是很扎实的，对声音的效果提升很明显。总结一下，2年左右过去，语气5有一些小变化，但依旧是这个价位接近无敌的存在。如果你是客制化小白，或者是想换一个质感更好的铝坨坨键盘，语气5可以闭眼入手。好啦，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是顾燕，最后再附上一段纯享版打字音，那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